这抽签筒里面有5个身份角色，今天的饭局我们将进行角色扮演，抽到的角色将得到相应的道具哈。不要二姐，什么二姐？我今天是贵妇。贵妇。你们当老姐啊？我今天是老人，指挥老人。什么老人呐？老人。是这个什么老人啊？我今天是老大。他大还是我大？我大，我老大。贵妇啊，我有钱啊。我是二姐。看他表情，我是厨师。错了，这个怎么？抽空白重新抽。那剩下最后一个不是我，这空白的。这个眼睛的风。我是艺术家，提供情绪价值。来，我的强项。这个肯定是你老公作弊了。这怎么作弊啊？每个人自己抽的呀。对呀，我们明天要玩一个抽签的游戏，里面有5个身份，他们2个已经肚子那么大，我们就不要让他太累哈。接下来就要照顾他们。这个老大跟贵妇的他们2个随机抽一个，这是你们3个，我已经内定好了。第一，你是那艺术家，你是提供情绪价值的。你们2个谁要当厨师，谁要当丫鬟，或者现在来，你们2个马上抽。不是牛就是马。丫鬟。甄选打工人。明天一定不能露馅哈，一定要演得毫无痕迹。对，我们就是演得很菜，他们也不发现。他抽到，他只会开心。我是贵妇，我今天是老大。好，角色扮演现在开始。哦，你不是上线。来，贵妇，包老大，我要吃啥？闭嘴，该走就来，先讲。来，我觉得我厨师要先发言，不然晚上没饭吃了。我早上买了一个很漂亮的羊排，我今天给你们安排手抓饭，可以吗？喜羊羊美羊。等一下，还没到你，你先闭嘴，不要讲话，我是老大。贵妇是什么情况？没事，我帮你就做手抓饭。天气冷，吃点羊肉好啊，你这个会安排。你这个丫鬟怎么可以做呢？你们看到现在什么时间点了吗？下午啊。应该给本贵妇安排一份精致的下午茶。好的。哎，有点冷。做什么事情应该说好是。好的。好好走，别把我的下午茶倒。我不这样走，我会踩到我的裙子。贵妇不是在笑。来，你的餐具。你为什么要拿2份餐盘呢？我陪你吃啊。不必要。等一下，那个饭我要吃。收走，贵妇你吃你的，我吃我的。来，擦一下嘴巴。好的，太太。是，把艺术家叫过来。好的，太太。艺术家。表演开始了哈。为什么晚上总是有星星？好，这天才适合我。来一首贝多芬。英文不是单词吗？都可以。天选厨师过来吃下午茶，等一下才有心情煮个好吃的。想到了。走开。大厨啊，你就一会儿时间把衣服搞得那么脏啊。离贵妇远一点。你这个手一点都不贵。我阿公这么多。去换一下，我们是米其林厨师，不能出现这么脏的衣服。不要，我等一下还要煮饭，换不换？去换一件，不然离我们贵妇先远一点。丫头又酸味了。艺术家，楼上又换成台洗衣机啊？是啊，之前那台烘干坏了，就换了石头洗烘一体机。烘完会不会皱皱的？不会，它这个蒸汽除皱功能像拿去干洗店洗的一样，而且用的可是石头慕斯洗技术，把洗衣液打成泡泡，喷洒在污渍上，洗得很干净。再搭配他们的低温烘干技术，既保护了衣料，拿出来还软。洗涤前后还会开启 UVC 紫外线除菌，而且这个12公斤的大容量，天冷了洗后的4件套也很方便。这么好用，那我新家也要安排一台。赶紧吃，吃完拿去做饭的。My go， 请再靠近。太太，我可以去换双鞋子吗？你本来就不应该穿这个鞋。把我的贵宾裙抱过来。丽珍，来找你试。你要吃什么？其实没想到有一天他能成为贵宾犬。大小均匀。不要切滚刀，这个不是切滚刀的。你再强调要有要求，要有高标准。少一杯喝的，其他的吃下去。叫一点。好了，我们去后面煮柴火饭。柴火饭，我家太太那么贵的贵妇要吃个柴火饭，
你们家太太贵妇不适合吃晚饭的，要是保持身材啊，她中午已经吃的够多了。对，没事，我等下给他摆个盘看手艺。艺术家，到喜洋洋美。闭嘴，烧柴火。我不会，我只是艺术家，我哪里会烧柴火？我是老大，你要听我的。艺术家也要把火玩出艺术出来。去，是这样烧吗？你不要玩火。油少一点，盐少一点，我们要讲究饮食健康。这好吃，油少一点，盐少一点，现在没有，我们看看加在。你闭嘴，我好狼，你是厨师，十关的厨。我的热情，嘿，好像一把火，燃烧了整个火炉。油烟好大，我们走。你好讨厌你。今天要是让你抽到贵妇，你会比我讨厌100倍，是的。我也觉得。说他叫我。这些人对。先焖煮一会儿，这个火 OK 吗？这锅盖有点重，可以。没有烟很大了吗？很香。来一点白糖。我是老大，听我的，不要放葡萄干，我不爱吃。今天你说了算。你们两个主要吵。你两个网友在吵架了。他们在艺术表演。交响曲。我太太让我过来问一下，大概几点能用餐呢？大概15分钟吧。好的。太太，还有15分钟可以吃了。这个火腿不。熟了没有啊？我饿了。我感觉边上有点焦了。艺术家，你这个火是怎么烧的呀？玩火不是我的专业，我只会我的热情，好像一把火。贵宾犬，你怎么在这？你的贵妇嘞？我的贵宾犬你也要管？好了，熟了。哇塞，香香香香香。香吗？我去给你拿餐具。哎，贵妇不适合进来，出去。我们不吃那个碗，等一下。来，给我来一个大碗的。大块的肉，我不是贵妇啊，我要大口吃肉啊。我们贵妇不能用那个碗，我们贵妇要精致一点的。贵妇要退肉，哇，贵肉。我去呀，难怪我们来看一下贵妇果然不一样。贵妇啊，她用手。贵妇只能一块，精致我摆餐，们家这个贵妇大肚子，只能一块，这样你是不贵妇了，真的太多了，不贵妇了。贵妇在于内心，不在于外表。贵不贵我们知道一句话，啊贵不贵他们说不一话。跟丫鬟裹腿子一样。这勺子有点贵啊。你得表演才有的吃。哎，贵妇，拿出去吧。快点。你不应该等太太吃完你再上桌吗？你不应该最后主吃吗？有高饭塞软又搭配。我们能不能一直做贵妇啊？贵妇得我来，太好吃了，二姐，果然天选做饭人就是你。你看你每次不管选什么，你都是做饭。对，没错，这个贵妇，你饭都吃完了。太不贵了，你有失形象。你们说吧，如果他当贵妇吃100倍。你们两个没发现这个身份都安排的好好的吗？对啊，好好的。你觉得你是平时就抽到了是吗？对。